你想用我教你的剑术射杀我？想杀我，一定要多射几箭，射得准一点，朝着这儿。你以为我不敢吗？想是你，念是你，星辰大海是你，留下你。你若是再敢打苍穹的主意，我就一定会去杀了红江。茫茫的，我让你走了吗？还想怎么样？我的心，你要多少？只要死不越多越好。是不是在你的心里，所有的人都是你的妻子，只有可利用和不可利用？我以前总听人说，九命相柳，冷酷无情，我信了。时光摧毁了你，可是我那么爱你。不是我不行，是你太愚蠢，是我太蠢。淹没双耳，还要听你断尾藤成双足，我还想要有想你，困住双手还要抱你。一邪朝换，你我没落，此生此世，我永不想再见到你。皇后果然信守承诺，我曾还无知的爱过你。当年我能帮苍玄解蛊，是因为苍玄并非心甘情愿中蛊，我却是心甘情愿。你三番四次找我解蛊，我没有骗你，我是真的解不了蛊。但我杀了他，谁让你只问我能不能解，却从来没问我能不能杀你。也是疗伤圣药，炼制一些药丸。你的国家，从此以后，你我再无关系。我怎么看见好像是他杀死了两个自己？相柳，你命诱骗古虫，舍掉两条命，与蛊虫同归于尽。此解蛊之法，也只有九命相柳才能有的时候。
一时相求，逍遥曾说此生此世永不想再见我，今夜过后他和我再无关系。如果逍遥问起体内的光，我会告诉逍遥是我解的。此生既无缘，不如不相见不想念，就如从未相识相知。你放心，我永不会让小妖知道。多谢。你不妨等伤好一点再离开吧。不必了，面对西燕大军，多一命少一命无所谓。水洗血，青山埋骨，这一别再无重逢之日了吧。